很想要跟我的朋友去那边玩，可以吗？我不喜欢浪费时间，因为我觉得每一分钟都很珍贵，因为生命很短暂，所以要好好珍惜，不要浪费每一分钟。我觉得我不会管别人说我可以做这个，或是不可以做那个，因为我是女生，因为我爱我自己，我相信我有。 我相信我有神给我的能力，做我想要做的事情。哦，我喜欢书法，因为，因为它可以让我专心。我爸爸跟我妈妈，在我十一岁的时候离婚。在我爸爸离开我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不要我了，因为我是老大，所以我必须负起照顾弟弟妹妹的责任。所以我那时候非常非常气他。 我原谅我爸爸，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不是完美的，我们每天都在犯错。我知道耶稣基督也原谅我们犯的错，我也相信宽恕的力量，那让我变得很快乐，心中没有怨恨，让我能够就是每天都像重新的一天一样，开心的过生活。我的名字是林梦倩。 我是个别人的好朋友，我是个爱骑脚踏车又爱冲浪的女生。我不会让别人告诉我我的极限在哪里，而且我是一个好奇善徒。